记住啊，自古学艺都靠拼。秋元，偶像剧啊？我们从小就认识了，什么偶像剧？那也应该是天仙宝吧？我就把小圆拜托给你了。秋元，看花。好。那我为什么要收你为徒呢？因为我忠贞不渝啊。哦，不对，那我赤胆忠心。住手住手，干嘛？哎，秦之远，哎，别别啊，知道啥？那你渴呀？这茶是拜师茶，庆祝秋元拜师成功。我没说要收他。怎么还带蜡烛过来啊？别碰我的心愿蜡烛。他约我了，我就说我这个心愿蜡烛很有用吧。所以你这个爱情蜡烛是买给大仙儿的？恋爱中的女人第六感可是很灵的，我和她之间还有一个女人呢。你来就是为了给我送彩虹糖啊？当然不是了。等一下，维哥，什么？今天教大家的穿搭小技巧呢，就是如何将男朋友的衬男朋友手怎么了？之前不小心砸到了。我看看，修饰的第一条就是要好好保护自己的身体。在想什么呀？他可是我师傅，我一定是偶像剧看多了。哎，秋元呢？秋元说他买什么珍珠去了。如果你不想学了，就别混日子了。不想学，别来了。